全和是一说话红脸的人，这权力什么时候都不会红啊，再不好意思的事搁他身上都好意思。他们打电话我说我来不了，我估计猜不着。活泼啊，热闹，话痨。此时此刻，三组神秘嘉宾已分别在三个房间中准备就绪，在接下来的问答环节中，大来宾能否一猜即中，顺利过关呢？你有朋友太多，你怎么问吧都问不出来。你想先见哪一个房间的？来，咱们就按英语说吧。One， 哎呀 ，One， 懂吗英语？万学过，你跟他还有筷子呢。第一个问题啊，你是男的还是女的？女的。男的。男的。第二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，你问，我问了啊，你是从事瘟疫呀、啊，还是干别的？也干别的，也干别的，谁不干别的呀？你注意注意，都干，就是老艺术家，你我再问一下，我没事，我怕骂的，就是我又不是踏法国公司，万一一出来，一出来我也不怕呀，就是我这么大岁数，我怕过谁？王维念我怕过吗？就是，哎，我再问一下，问，你眼睛大不大？您的眼睛大不大？对对。这我知道，这我知道，因为大的没几个，大不大？一大一小，好嘛？这玩意儿，我跟你讲。I grew up in a place where they told you what to chase, told you how to run the race. Every move was on the page.But I didn't like their way. Had to fight and misbehave. Had to find a way to change. Had to leave to find my way. Caught up in a daydream. I beat my mind up there almost daily. It's how I pass time, no opinions safely. It's how I understand what I want in this place, see. Cause everybody wanna tell you bad things. What could go wrong? What fame brings? But success is a finicky thing. And if you ain't sure, no, it'll never be. I don't wanna let myself down, myself.朱时茂老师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请帮我打开一号房间。你看谁来了？答错了！哇！掌声有请李琦老师。著名演员李琦，他与刘全和、刘全力二位相识多年，更因合作电视小品《师徒乐》系列，互相留下深刻印象，合作默契。今日李琦惊喜前来，将讲述哪些戏里戏外的故事呢？关键他们问第一个问题，我就心想完了。他们说眼睛大不大？对、啊，一大一小，你看看是不是？没有，没看出来。你看这俩，这一个大双眼皮，一小双眼皮，这眼睛是让人拿大板砖给划。李哥，我看出来，你也就敢欺负我，人家俩都连脏了吧唧都敢说，你这出来还在这又拥抱又握手，我们这啊，我们这种感情，我跟你讲，这边一边一个架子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你没见过我们当时合作时候的状态，如果你见了的话。你也会留下一个脏了吧唧的状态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特别想知道为什么。第一，我要演戏。第二，我还要管大伙儿吃喝拉撒。吃喝拉撒，整个我要做制片。这制片。制片。对。制片主任这一摊对。车也归我管，发电机乱，这所有的事都我一天在不停的忙着，很艰苦。我们干活时候巨艰苦。